30 минут, 40 минут. 没得那秃大兄弟们，我不出去快出去走啊走啊 OK。我们呢，这些食物都已经弄好了，所以，我们明天早上我们就出发，直接往乌克兰呃这个斯拉夫扬斯克那边去。我们要去给那边的当地的。 难民给他们发放这个食物，就再次谢谢所有的朋友们的支持，还有大家的帮助。